盘点撸啊撸职业选手用的鼠标， EDG 全队用的都是毒魁 8K， 除了声枪哥他用的狗屁王。毒魁缺点是背部较低，对于手比较大还喜欢趴卧的玩家来说，握持手感会差一些。滔博除了中单和辅助以外用的应该都是狗屁王二代，从外观上来看我个人认为不如毒魁，但握持的手感比毒魁强不少，因为狗屁王后背较高，更跟手。中单选手 Night 用的鼠标是 G903， 是一款无线大手鼠标，按理说适合趴卧，但是由于模具的原因背部较平，握持的时候不太贴合手心，我个人来说不太喜欢。辅助 Mark 用的鼠标貌似是牧马人，他我可太熟了，早年那些解说片头都是这玩意儿。 RNG 上路呼吸哥用的是狗屁王粉色版，威指导用的是 G903， 嘎了小虎用的都是赛瑞的鼠标，至于小明用的是卓威的鼠标。 WPG 这边程璐用的是 G Pro， 我刚开始以为是 G102 来着，首富用的鼠标是罗技 G100S， 这个鼠标可是有年头了，最后换风用的居然是巴泰利 4V3 登场。最近出的鼠标与前代相比，鼠标底部多加了一圈灯带。最后补充一下仁川三 C 里 Rookie 用的鼠标吧， G502 习武之人必备鼠标，满配重138克，只能说不愧是肉鸡拿个流星锤居然还能夺冠。